我叫阿家，你是我咧卖肉色饭。暗时我是一个铁子歌手。有人情味的所在，有在地故事。我是敏晶，新闻透南风，带大家对南方看台湾。今晚我是文化小半盘的主持人，我要用日文来甲大家博感情。公司台语台，正经南部对咱出发。